罗汉果加一物，调理咽痛咳嗽。罗汉果能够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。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罗汉果这样搭配呢，不仅能够调理咳嗽，还能够调理便秘、腹胀等症状。第一个呢，罗汉果加金银花，润肺清热，适合咳嗽的同时呢，还伴有口干口苦的朋友。第二个呢，罗汉果加陈皮，能够理气健脾、止咳祛痰，适合咳嗽痰多还总是打嗝、腹胀、胃口也不好的人。第三个呢，罗汉果加菊花，清肝明目、清热利咽，适合外感风热或者是肺热引起来的咳嗽、咳痰、咽喉肿痛的朋友。第四个，罗汉果加决明子，像咳嗽的同时还伴有便秘的朋友呢，就可以试一试。你都记好了吗？